行医人为首，治病救人，为官德在先，公而忘私。医道官途，一医一官，医人医国，正气凛然。请听长篇小说《首席医官》，原著谢荣鹏，演播阿晨。众人进到病房，里面只开了一盏冷光灯，因为被射线灼伤的患者是要避免强光的，强光只会令病情加剧，有的放射性皮炎患者甚至根本无法接触日光，只要一进入阳光里，身上的患病皮肤就会立刻发生溃烂，这也是这个病很难治疗的一个主要原因。现在病房里的光线这么暗，也是出于这方面的考虑。等来到患者病床前，护士又打开了另外一盏冷光灯，病房里又稍微亮了一些，以方便观察患者的情况。曾毅凑近了，往病床上看了一眼，这情况确实有些严重。患者面部以鼻梁为中心的一大块都出现了很明显的红肿灼伤，射线灼伤可不同于烫伤和普通的烧伤，大剂量的射线会破坏灼伤部位的人体组织和结构，导致肌肤丧失自愈能力。这位患者也是位老者，大约70岁左右，此刻在床上也处于昏睡状态，可能因为剧痛难忍，注射了一些止痛药物。病房里还有省人民医院的专家，就听他说道，这个情况算是比较严重的，目前我们只能是尽力去治，但最后能不能治好还很难说。这话讲的底气不足，因为这位专家也不是头一次接触这种患者，他很清楚像这种程度的灼伤是很难痊愈的，而且病人年龄也偏大，恢复能力还要再打个折扣。酒鬼大夫看着患者的情况也是有些揪心，不管怎么讲，这病人也是在他的手术台上出了意外，只是酒鬼精通的是西医，是全球首屈一指的诊断学权威，别人诊断不出的疑难杂症到了酒鬼大夫手里，就可以从纷繁复杂的各种数据里抽丝剥茧，找到患者患病的真正原因，也可以完成别人做不了的复杂的手术，甚至能治好些别人治不了的病。但面对眼前这样病因一清二楚的状况，酒鬼大夫却有些无奈。西医在治疗这种疾病方面，方案都是大同小异的，无非就是用什么药，用多大的剂量，可效果也不会差很多。想到这儿，酒鬼就不由看向曾毅，他只能期盼这个可以创造奇迹的中国大夫有办法。进来的黑脸老者很是生气，冲着那省人民医院的专家狠狠瞪着眼说道，好好的人让你们给治成这样，你们这不是治病，根本就是在坑人。那专家想反驳两句，最后也只能闷闷地往后退了一步，无话可说。是啊，病人本来只是个小问题，结果给治成了这样，医院方面实在是难辞其咎。曾毅又劝道，您先别激动，情况未必那么严重，我先看看病情。那黑脸老者气呼呼地站在一旁，对曾毅的话并没有怎么放在心上。医院的专家还有那美国的大夫都说这个情况难以彻底痊愈，这个年轻的娃娃又有什么办法呢？何况听电话里说这个娃娃还是个县长，县长会治病，这事儿根本就从来没听说过呀。曾毅也没有多做解释，而是凑近了，小心翼翼地观察着病人的灼伤情况。他观察得非常仔细，包括红肿程度、灼伤部位面积大小，都做了细心的观察。
曾毅本来还想拔出金针看看皮肤内部的情况，最后见患者家属和医院大夫们过于紧张，也只好作罢。反正该确认的情况已经确认了。过了足足三分钟，曾毅直起身子，吩咐众人先出病房。情况我已经了解了，咱们出去再说。其他人也没什么好主意，听曾毅这么说，只好跟着一起出了病房。到了门外，曾毅摘下无菌服和手套，说道：情况确实比一般的放射性灼伤要严重，目前只能先用药来试一试，然后根据恢复情况再确定下一步的治疗方案。大伙一听，顿时心里无比失望。刚才看曾毅那副认真的模样，还以为他能有什么高见呢，结果还不是一样吗？尤其是那个王副院长，眼神里更是露出一股浓浓的恨意。哼，你小子在上级领导那儿告了状，可你也拿不出更好的办法吗？现在你小子如愿了，可到时候患者家属闹起来，你是拍拍屁股走人了，那麻烦还不得由我们医院来收拾吗？酒鬼大夫上前问道：曾，没有别的办法了吗？曾毅点了点头，这种情况只能先用药试试看了。黑脸老者的火气顿时又上来了：什么？怎么说，我哥的病是治不好了？人是你们治坏的，你们也必须给治好，否则这事没完。史密斯站在一旁没说话，这不是难为人吗？人已经治坏了，为什么你们就不肯接受现实呢？曾毅倒是很明白患者家属的心理，理是这个理，可事情发生在自己的亲属身上，谁能好接受啊？谁不愿意自己的家人健康平安呢？曾毅安抚住那位黑脸老者：您先不要激动，我只是说先用药试试看，也没有说这个病治不好，我们有必要把真实的情况先告诉你们。那黑脸老者冲着曾毅吼道：那你说到底能不能治好？此时他已经丧失了理智，完全忘了这事儿根本跟曾毅没什么关系的，如果不是曾毅，怕是他们现在还在跟医院方面僵持着呢。曾毅也不生气，淡淡说道：用药及时的话，我想有八成的恢复希望吧。八成？现场有人发出了惊诧之声，正是那位王副院长。他心里有些焦急呀，心说你这小子到底懂不懂医呀？什么都不知道就敢对患者家属信口开河呀？这个程度的放射灼伤，甭说是八成了，就是连8%的恢复概率都没有可能啊！你小子现在夸海口倒是痛快，可是等以后患者家属抓住这一条不放，难堪的不还是我们医院吗？那王副院长急急地朝曾毅这冲了一步。你曾酒鬼大夫此时问道：真的有八成的恢复希望？他很是震惊，这个情况就是由他来主治，用最好的设备和药物，恢复的希望都不会超过两成。曾毅没有特别肯定，但还是微微点了点头，表示自己这么说是有根据的。先用药试试吧。史密斯在一旁也很是惊讶，身为医药公司的高管，他在医学领域的造诣也是很深的。这么一个棘手的案例，曾毅竟然说有八成的恢复希望，这怎么可能呢？真有这么高的概率，那这个药都能算是特效药了。要知道西医目前在放射性灼伤方面根本都还没有一种专门治疗的药物呢。那黑脸老者看着曾毅：你不是在诓我吧？曾毅说道：情况我已经讲得很清楚了，病情是比较严重，但也有恢复的希望，至于治还是不治，你们商量决定，但请尽快。那黑脸老者一时有些难以抉择，他宁愿相信曾毅所说的是真的，
可看到曾毅这么年轻的样子，他又实在难以放心。你到底是不是大夫啊？你凭什么这么说？我为什么要相信你的话呀？现场不少人都看着曾毅。是啊，这也是他们集体的疑惑。刚才听电话，曾毅就应该是那个什么所谓的县长，县长怎么可能会治病呢？这不是瞎扯吗？酒鬼大夫第一个站出来，他确实是大夫，这一点我可以作证。那黑脸老者回身呵斥道，你给我闭嘴。他现在最烦的就是史密斯跟酒鬼大夫他们了。酒鬼大夫无奈的一耸肩，也只好郁闷的往后一退，然后看了看曾毅，那意思是，不是我不帮你证明啊，实在是没有人相信。孙瑞这个时候站了出来，我可以作证，曾县长在南疆工作的时候，就是……还没说完呢，黑脸老者又是喝道，你也给我闭嘴。曾毅很是无奈，您的心情我可以理解，可是也稍微理智一些，从头到尾这件事根本跟我没有任何关系，就算患者最后治不好也跟我没有一丁点牵扯，我没有必要跟您说谎呀，我真是大夫，信不信治不治选择权都在你。曾毅今天原本是要去参加陈为民举行的招待晚宴的，所以没有带任何多余的证件，现在也拿不出任何可以证明自己会治病的东西来。那黑脸老者这才没了话，是啊，这年轻人说的没错呀，自己大哥得了什么病，要遭什么罪，跟眼前这位年轻人确实没有半点关系呀。人家骗你，非但不会有半毛钱好处，反倒还要承担风险，一句话，骗你没有任何意义呀。这黑脸老者的脸色这才有所缓和，大概也感觉自己的语气实在是太冲了。我和家里人商量一下。正在僵持的时候，人群外面传来一个声音，我可以为曾县长作证。众人回头，就见一位脸色威严的中年汉子走了进来，就见他快步来到曾毅面前，伸手说道，曾县长你好啊，我是咱们省人民医院的院长，我姓徐，叫徐亚伟。这次的医疗事故，徐亚伟原本不想这么快出面的，他这位一把手不表态，事情就还有商量转圜的余地，可是厅长林安宁的电话一来，他就必须得露面了。曾毅跟他握了一下手，他知道省人民医院的院长叫徐亚伟，可一直没见过，当下就说，徐院长你好，要是有给咱们医院添麻烦的地方，还请您多多海涵呢。徐亚伟一摆手，哎，怎么会呢，前段时间我去京城参加部里组织的培训班，可是听说了不少关于曾县长在京城医院工作时候的事儿呢，今天你能过来，我这心呢就算是踏实了。换了是别人，自己医院的事儿被外人插手，肯定会不高兴的。可徐亚伟不会，因为他这次去京城参加培训，听到了很多关于曾毅的故事，他认为自己还是知道一点曾毅的来头的。曾毅心想，难怪徐亚伟敢给自己作证啊，原来是这么回事。卫生部里组织的培训班，有很多授课老师都是从京城医院请去的专家。徐亚伟又客气了两句，这才转身对患者家属说道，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曾县长以前是京城医院的医疗专家，治好过不少首长的疾病，医术非常了得，尤其擅长疑难杂症的治疗。病人家属这才半信半疑，真的有这么年轻的医疗专家吗？而且还是给中央首长看病的。曾毅还是那句话，我只能先拿药试试，并不能保证患者一定能痊愈，治不治在你们。曾毅把最坏的结果说在前面，就算有十足的把握，这次他也不会打包票的，这个包票是自己打下的，
可结果却要医院来扛，他可不想给医院也制造多余的麻烦，本来自己身手就很遭人恨了。徐亚伟一听，心里倒是稍稍松了口气，他也最怕曾毅把这话给说死，他就说这个病呢，我们医院确实是没有什么好办法，可如果你们不相信曾院长的医术，也可以另请高明，该我们医院负的责任，我们一定会负责到底的。黑脸老者看了看曾毅，又看了看徐亚伟，确实有些难以抉择。东江省最权威的医疗机构就是省人民医院了，如果这里的大夫都说治不好，那整个东江就没有别的医院敢收治了。而在这种情况下，眼前这位年轻的县长说有八成的恢复希望，如果没有一定的把握，他应该不敢这么讲的。我们治。黑脸老者终于做出了决定，他决定赌上一赌。曾毅看着那位黑脸老者又说道，我只能是尽力而为。我明白。这黑脸老者一点头，虽然很不甘心，但还是说道，只要是尽了力，我们不会埋怨你的。曾毅又看看徐亚伟，徐院长您看。徐亚伟很爽快的就答应下来，就按照曾县长的方案去治，我们医院做好配合方面的工作。如果自己听来的那些传闻是真的，那曾毅治不好的病也就没有别人可以治好了，他肯出手就是唯一治好的机会呀。曾毅就不再迟疑，拿起电话拨给包启帆，包主任，这次带来的展示用的烫伤膏还有剩余吗？包启帆赶紧说，哦，有有，还有呢。那你准备好两盒，再到我的房间取上急救工具箱，然后以最快的速度赶到省人民医院，我有用。包启帆吃了一惊啊，曾县长不是去参加省里的招待晚宴了吗？怎么会在省人民医院呢？到底是谁出意外了呀？包启帆不敢耽搁，赶紧说道，是，我马上就出发。旁边的史密斯倒是有些吃惊了，他在展会上是到过丰庆县展台的，也见过丰庆县拿来推荐的那种黑乎乎的药膏，里面都是些中药成分，闻起来很是奇怪。按照介绍说，这种膏药可以治疗小面积的烫伤烧伤，但史密斯是不以为然的，这药连有效成分都不清楚，更不说清楚可以治疗烫伤的机理是什么，又怎么可能治病呢？现在听曾毅说要拿这个药膏来治病，而且还有八成的恢复希望，他如何能不吃惊啊？难道这药膏除了能治烫伤烧伤外，还能治疗放射性灼伤吗？大概一刻钟的样子，包启帆抱着一个普通的药品工具箱，气喘吁吁地出现在了医院里。他小跑着来到曾毅面前，把箱子递上，又从包里拿出两盒烫伤膏。曾县长，您需要的东西都拿过来了。丰庆县这次带来推荐的两个医药项目，除了治疗关节炎的膏药外，就是这种黑乎乎的烫伤膏了。这也是马恩和行医多年总结的验方，而且符合曾毅的筛选标准，是专门针对某种病症的特效中药，并且不会在中西医上有很大的理解分歧。曾毅取过一份省人民医院的处方签，在上面开始书写治疗方案。在治疗用药物一栏，他写下主用马氏烫伤膏，辅用蛋黄油，然后在下面签上了自己的名字。史密斯往前凑了凑，想看清楚处方签上到底写的是什么。如果这药真的有效，那对自己来说可是个好机会呀。可惜这纸上都是四方块，史密斯一看就眼晕，完全不认识啊。他赶紧冲孙瑞打眼色，示意他把处方记下来。徐亚伟拿过来一看，
也签署了自己的名字和意见，然后说：曾县长，你可以开始治疗了。曾毅把工具箱打开，里面是各种各样的药瓶。曾毅现在出门除非必要，一般是不带自己的行医箱了，但是也习惯性的会准备一个急救箱以防万一。他从里面掏出一个透明的玻璃瓶，里面装的是黄褐色的油状液体。史密斯瞪大眼睛瞅着，心里在猜测，这瓶子里装的是什么东西呀？看起来有些奇怪呀。就听曾毅说道：这是蛋黄油。然后又拿起烫伤膏，又说道：这是烫伤膏，用蛋黄油把烫伤膏化开，然后涂抹在病人的患处，一天三换，三天后看看效果。曾毅在以前治过好几例放射性灼伤患者，在这方面有一套办法，而马恩和也治过很多例同样的病案。曾毅看过马恩和烫伤膏的配方，和自己治疗的思路是大同小异的，效用也差不多，同样也是用膏药外敷。患者需要紧急处理，现配药膏已经来不及了，所以曾毅直接采用了马恩和的烫伤膏，在效果上不会有多大差别。同时曾毅还添了一味蛋黄油，这是从煮熟的鸡蛋黄里通过炒制得到的一种油状物，这是一味非常容易获取却适用很广的药物，不单治疗烫伤烧伤有奇效，还不会留下疤痕，就是治疗其他的皮肤疾病，比如湿疹、痤疮、溃疡都有很好的效果。在治疗放射性灼伤方面，蛋黄油也有非同一般的疗效，配合马恩和的膏药一起使用，效果会更好。曾毅的工具箱里还有很多类似这样的药物，都是关键时刻能派得上用场的好东西，拿出来就能用，用了就见效。说罢，曾毅把药膏递给酒鬼大夫，服药的事情就交给你了。那酒鬼大夫稍微一愣，在原地停了有十几秒，然后接过药膏。是的，不管怎么说，病人是在我的手上出现了意外，由我来治是理所应当的，这样做我也能心安一些。曾，谢谢你。孙瑞在一旁看着曾毅，眼睛里神采闪动，他没有想到曾毅会把这件事交给酒鬼大夫去做。要知道按照计划，酒鬼现在早该飞往阿联酋了，可因为这个意外，那架飞机已经滞留了两个多小时，而曾毅却没有任何帮他脱身的意思，反倒是让酒鬼大夫留下来给患者敷药。对患者负责到底，这才是医者该有的态度，也是一个必须有的基本原则。史密斯又往酒鬼大夫边凑了凑，想近距离观察一下药物，他已经决定了要全程关注这个病例，以确认药物是否有效。反正从总部调人过来维修这个设备也需要一段时间，自己正好趁这个时间来观察。如果这个药物真的有效，那绝对是这次来中国的最大收获。烫伤药属于是家庭必备药物范畴，每个家庭都会买来以防万一，这市场潜力可是非常大的。酒鬼大夫向曾毅问清楚两种药物的具体配比和剂量，就拿着药物进了病房，为患者开始敷药。看看现场的事情都已经捋顺了，病人家属的情绪也恢复了平稳，曾毅也就不再耽搁，留下包启帆在现场负责，及时跟自己通报情况，然后就急急赶往了宴会现场。长篇小说《首席医官》今天就为您播送到这里，明天同一时间请继续收听。